想吃就握手，真棒！双子慢了一拍啊。旁边有个不讲武德的，握手。哦，真棒！拿来吧你！握手。这把有点难分胜负。看小狗在家实在太无聊了，决定带小狗出门逛商场。看我拿胸杯就知道我要带他们出门了。到了，先拿下小推车。从车里搬下来真的毫不费力，一按一拉超方便。有请1号男嘉宾，还有2号重量级嘉宾。胡说吧，不中！小狗一出门就开心，实在买不到合适的宠物推车，直接淘来朋友家娃用了3年闲置的婴儿车。等电梯的功夫，阿灿还要秀一下肌肉。上面看隔空都是公的。你好，今天锦鲤小狗在场，看看一会能不能抽到好东西。你坐在乖乖的啊，我去看看。猫看猫啊！天空路人10秒。一转头的功夫，他俩面前比店里人还多。你好，要欢迎光临。一不小心成了打卡景点。买个盒回来，差点挤不进来。路人开心，小狗也开心。先拆第一个，看看运气如何。还不错，是我喜欢的。再来看看星星人这把怎么样？幸运卡是超级布丁，好紧张。哇塞，真的是。不愧是锦鲤小狗，赶紧打开看看。啥布丁啊，宝友不能吃，别呀。这葱怎么这么香啊？又到了摸摸环节，阿灿又开始积极营业了。为了小孩节怕不怕狗？是呀，我们特别喜欢狗。2个小朋友和狗狗互动的画面也太有爱了，俩小只真的很开心，带你俩出去刷个朋友圈。好，就这停下吧。好嘞，这宝也下不去啊，搭我。开始寻寻觅觅。刷完朋友圈，阿灿就迷糊了。我先睡了啊。